坏了。哎呀，怎么会坏了呢？对不上屏了，这个腿也摔断了，螺旋桨也烂了，太惨了。哎呀，昨晚写了一夜呀，太惨了。遥控器连接异常，不见。报废。我还有个新的没舍得用，估计这个是报废了。到后面去了。刚才下了一场雨，玻璃都化了。那今天拍什么呢？不知道拍什么了。走来。好多花，下雨喽。乌兰察布变了，火山也变了，跟4月份的时候来的时候不一样了。是什么东西啊？到了，就这儿。那边是一个好漂亮的湖，有牛羊在吃草，但是风很大很大。我们决定在这里避雨。不香吗？我尝一下。花豆在干饭，它都是悄悄的干饭，是吧？等这场雨过了，我们再走。不喜欢雨天开车。完了，没有用了。哎呀，我也懒得修，还有一个新的，用新的吧。新的吧。
泡茶一定要用好水，好水泡好茶嘛。泡茶。好茶配好水。今天买了一盒龙井，想喝了，就是想喝。你看，下午5点钟，它出太阳了，它又不下雨了，它又不刮风了。早知道我就走了，我以为要下雨呢。听到鸟叫了，候鸟。它们迁徙到了这儿，一片湿地，真的是风吹草低见牛羊，真的是。哦，那边下大了，你看那边都黑了呢。草原上就是这样，一会儿天晴，一会儿下雨的，黑云刚才在我头顶上飘到那边去了，这边就出太阳了。很安静的一个下午，要价1800，最后还到了1000，买了半斤500块钱的。绿茶里面龙井是味道最重的了，它就像人参，先苦后甘。我喜欢喝龙井和谢鱼大，谢鱼大是安徽茶，这个是浙江茶，就是想喝。下大了，我突然就下大了，风太大了，伞报销。不过没事，捡来的。那天看，把咱这垃圾桶有，我给它修了一下，修好了。